说好接你下班的，你怎么不等我、啊？为什么要我等？我的时间也很宝贵的，好吗？抱歉啊，今天送了学姐一程，稍微晚了一点点。是，我哪配坐赖总您的车呀？我不配。这么生气啊？我下次一定准时接你。第一，我不需要；第二，我也没生气，我哪敢生赖大总裁您的气呀？好了，都是我的错，别生气了，来。 吃这个，我不吃肉，你不知道吗？这个。你的意思是我是吃素的？不必了，我只吃饭。干饭。干吃饭。噎死我了。 你自己吃。发一条，终是一个人扛下了所有，仅赖正衣可见。 如果伤心总是难免的，你又何必一往情深？真是气死我了！看不见吗？ 你折我翅膀，我必毁你天堂。装 <laughs> 看不见是不是？<laughs> 看不到我，无视我是吧？ 我怎么没有看到、啊？赖正一，你欺人太甚！怎么了？我发了这么多朋友圈，你都无视我。宁夏就发了一个，你就给他点赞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朋友圈我一条也没有看到，我还在想你是不是在气头上把我给屏蔽了。我，你一条，你一条都没看到。 人怎么回事？丽丽，我看这个不顺眼很久了，我要给他扔掉。丽丽，是有人和你说了什么吗？还是你想起了什么？没人跟我说任何。你今天要么扔了他，要么扔了我。 如果扔了它能让你消气的话，那就扔了吧。哎，丽丽，你看一下还有什么想要扔的，都依你。只要你能开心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我也不是这个意思。 赖正一，你是真的喜欢我吧？当然是真的了。嗯，对不起，是我想多了、嗯。没关系。嗯。嗯。赖、嗯、总。 你怎么把他找回来了？我想了一晚上，不应该抓着你过去的事情不放，是我不对，一点都不像我的作风。你渴了吧？没关系，无论你做什么，我都愿意守着。我保证，保证下不为例，再也不这样了。嗯。